为医者，必当先具佛心，先医己心，而后医人。养生找小易，健康又如意。小易教您每天10个养生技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健康1分钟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易。人体的这个经络中啊，有一条叫做三焦经，首载于长沙出土的马王堆汉墓医书，12经脉之一，手三阳经之一。与手厥阴心包经相表里，上接手厥阴心包经于无名指，下接足少阳经、胆经于目外眦。经脉分布于我们的上肢外侧、中间、肩颈、头部。其经络呀，分别于内外相连。经啊，大体分布于经脉的外部。《黄帝内经》说，三焦经是主一身之气的，百病从气生。从另一个角度来说啊，三焦经就是一个出气筒。当人之邪气从三焦经上泄之后啊，人就不会生病了。就怕这个出气筒堵住，问题就全来了。那么三焦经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中医啊，把它当作为五脏六腑之一。腑呢，就是容器腔，胃是一个容器腔，肠也是一个容器腔。三焦啊，就是把五脏六腑都包括在内的一个大腔。因此啊，三焦经是人体上的一个最大的腑，主一身之气。说白了呢，就是调气的一个大通道。三焦的功能啊，实际上就是五脏六腑全部的功能的总体。三焦为元气、水果、水液运行之所，负责合理的分配使用全身的气血和能量。我们常听到内分泌失调，但到底是哪儿失调呢？去医院也查不出来，吃了很多药，作用也不理想。这种情况，大家不妨试一试，坚持疏通我们的三焦经。三焦经通畅了呀，相信对病情也就有明显的帮助。打通三焦经的方法呀也很简单，那就是坚持拍打。每天晚上9点到11点是我们三焦经的当令时，从肩膀的肩髎穴开始，沿着胳膊的外侧往下拍打，一直拍打到我们的阳池穴。每次呢至少拍打10分钟。拍打之后啊，再按揉我们三焦经的原穴阳池穴5分钟。我们呀只要坚持3个月以上啊，效果才会明显。当然了，会艾灸的朋友啊，可以经常的灸一下我们的阳池穴，也可以激发我们的阳气，提高抵抗力，对怕冷呢也有很大的帮助。好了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